你的脸。苏洛，没事吧？我不要进去，啊，你们会死的。说什么胡话？吓傻了吗？我看到了，那把剑害死了所有人。你们快走，不然就来不及了。我不想失去你们。就算是这样，我们一起走啊！必须有人阻止他。我得留下来，有我在，轮不到要你去拼命。你不明白，我有我的法子，我可以对付他。是你不明白，这世上我只有你们两个朋友，我拥有的不多，不能再失去任何一个。姐，傻子，天塌下来我们陪你一起扛，这辈子都别想甩开我们。终于来了，一起来见证吧，见证我重燃家族的荣耀。